您知道吗？云南玉溪有2个世界级的符号，一个就是澄江的化石地，另一个就是抚仙湖。这个视频将向大家介绍驾车环抚仙湖1周所能看到的几个有趣的景点，全程大约93公里。抚仙湖是中国第2深的淡水湖，以其宽广的面积和显著的深度而备受瞩目。湖泊周边山川环绕，景色如画，而湖水之深更是凸显其独特之处，最深处超过155米。这次环湖的起点是希尔顿酒店，酒店有其得天独厚的私人沙滩和风景如画的隐秘栈道，我会在另外一个视频向大家呈现。好了，我们上路吧。早晨9点半从宾馆出发。我们到达的第一站是介于石公园。新湖位于江川县城北1公里处，与抚仙湖仅一山之隔，一河相连。抚仙湖湖水晶莹透亮，清澈见底，古人称为流丽万顷。有趣的是，两湖相通，而鱼儿们却不往来。鱼儿们游到这里就彼此转头了。隔河是官方的名字叫绿带河，这条就是我们现在在的这个地方，我们在这里。这个是新宁湖，这个是抚仙湖。你看抚仙湖它的形状，你现在看它就像一个美女的这个大猫脸，这就是民间传说，就这个猫脸。我在这边。抚仙湖的抗浪屿基本到这个位置它也折头了，然后科学家的解释呢，说是可能是两边的水质不同，所以鱼不来往。猫脸石、新宁湖和抚仙湖的鱼到了这里就转头。现在是寒冬季节，冬樱花已经盛开，给这古庙平添一份浪漫生机。第2站孤山，又称银海山、环玉山，它是抚仙湖中唯一的一座天然岛屿。原来有大孤山和小孤山2个小岛。明代曾建有一座引虹桥，把2岛连接起来。后来因为遭遇狂风暴雨，把桥和小孤山都荡尽了，现仅存大孤山。今天孤山岛的面积约82亩，离湖岸最近处约900米。大家可以在岸边坐船到孤山岛去。今天因为时间有限，我们就站在岸边远眺这座秀丽的岛屿。我觉得这样是最好的，非常神秘而且孤独，给了我很多的想象空间。经年累月，它就这么孤独的在风雨中站立着。它会不会是许多文人雅士心灵的栖息地呢？第3站鹿葱风景区，它位于抚仙湖的西岸，渔村的风情浓厚，盛产名贵抗浪鱼。景区背山面海，古树成荫，人灵地杰。历史上有一门双进士、百步两翰林的美誉。80年代中期发展旅游和度假村的建设，基本上
到现在形成了集旅游度假、休闲、会议于一体的旅游服务体系。撞入京中的玉笋山和清澈的湖水、淳朴的民风，是休闲度假的天堂。那天非常的寒冷，我们与当地居民一起烤柴火、烤土豆，看他们抽烟筒。这个是烤的啊，要翻点不出来，好，不出来。要烧多少烧？哦，下来可火了个。那这样下子这个，哦，引居引味嘛，这个好。咱谁的这个火呢？云南18块呀。烟放在哪里？烟嘛放了烟嘴上，啊，放到这。哦，或者先自己这个静态。哦，然后就要通过水过滤是吧？过滤一下呀。为什么要过滤呢？我你们估计你们知道水什么毒素质少点了吗？啊，这个声音很好听。我们这边的农民们给他钱买纸烟，只能找点这个烟。啊，这种烟会更好吗？因为它过滤的天然。纸烟没几次10块一包，100多块一包嘛。200块钱一包嘛，一吸烟。农民们别得好事。现在这毛烟嘛省钱。这叫毛烟。哦，这个喊毛烟啊。肯定啊，还没放了，这样子可以吧？好不爽了。像不像？叫香给他说啥的呀？啊对哦。啊，不叫烟筒，叫烟锅。烟锅，我们这老土话喊烟锅。烟锅了，烟锅。烟锅。原来喊煤烟，说后面喊为烤烟。那都是美国的了。啊，说样式是羊，心里是羊。嘴对嘴，手搂腰。把这个腰歌唱起来还更好听。把腰歌唱起来，把歌唱起来。手搂腰。爱情的火焰在燃烧，嘴对嘴，手搂腰，爱情的火焰在燃烧。中午在陆聪村吃到了这一生最好吃的铜锅洋芋焖饭和铜锅鱼。第4站湿地公园。随着生态保护修复力度的不断加强，公园范围内现有维管植物约470种，动物资源约300种。这是一个午后散步的好去处，可以在水边，也可以在花丛中。我们采访了这位钓鱼的先生，他是本地人，经常到湿地公园来钓鱼。你一个星期会来几次？不一定，不一定。有时候一整个星期都在这，有时候隔把夜都不来。几点钟的？有时候早上了，有时候中午了，像今天我们下午了就不一定。那有没有什么时间好钓一点？什么时间段又不好钓一点？今年的鱼都不好钓，都不好钓啊。那一年四季哪个时候好钓？3、4月份。哎，不是说7、8月份吗？3、4月份。春天。哎，为什么？哦，它发情了，白子是不是？对。那你钓来的鱼就是有籽的。那人家不是说不吃三月鱼？不吃3月子鱼，但是你想吃嘛，现在嘛这种东西嘛，哪里还产在吃？哦，是3、4月份，那4、5月份、5、6月份行吗？最好的还是3、4月份，但是能钓到最多的鱼的时候是5月份。整体来说，钓一个月了嘛，它不得3、4月份你看好钓，3、4月份每天来都有收获。哦。但是5月份不一定有，但是5月份有时候好钓起来，一天可以钓几十公斤。几十公斤啊！你就拿这2个鱼竿在钓是吧？我都不钓过，他们在那边钓过，就是对面有2个小亭子那个。你说也是钓鲫鱼吗？对。3、4月份你每天来都钓得着。5月份来了嘛，你不一定钓得着，但是好钓的天了嘛，你可以钓这种一桶。难钓的时候你一条都钓不着。哎，你们钓我们就卖了嘛？想卖是卖得到多少钱斤？ 30、40块。
那我们以后经常来买一买，3、4月份、4、5月份的时候来找鱼吗3、4月份、4、5月份那就多了。？7、8月份不好钓吗？ 7、8月份一少，哎呦，气温高呢，气温越高鱼越多。哎呀，那就让我们祝福这位独钓寒江雪的先生今天好运。第5站去马房村晚餐。马房村被称为以梦为马的澄江最美乡村，相传为元末梁王饲养军马之地，现在已经成为以民俗餐饮为主、农业观光为辅的新农村。我们去的餐馆叫万记鸳鸯火锅，面对美丽的荷塘，它是我在澄江吃过的最有文化气息的一餐饭。我们来听一听餐厅主人给我们介绍澄江舌尖上的美味背后的文化元素。首先我们这个鸳鸯锅其实代表的就是一个融合的意思，因为我媳妇是贵州的，我自己是澄江的，然后贵州有很多好吃的嘛，它是新义的嘛，然后他来到澄江，他就觉得没有好吃的，所以我们就开了这家店。然后呢，我们选用的就是澄江传统的这种高汤，也就是贵州的酸汤，有一个融合之意了。其实就是意义就是我和我媳妇永远的融合，云贵的融合了。太美了。然后这个也是鸳鸯蘸水，就是鸳鸯嘛，就是鸳鸯戏水、鸳鸯鱼，都是意味着云贵的融合。海底古城看浪鱼，它其实是白鱼种，也叫水中鸳鸯。因为这个看浪鱼它是成群结队的出现，现在价位会炒得非常高的原因就在于，大批量的从中国进口那个银鱼，当时就在现在的那个海口公园，澄江这边是倒了1桶银鱼下去，就1桶，就是那种沙龟桶1小桶那么高的1桶，然后呢整体的这种生态就被打破了，就是外来物种入侵的一个悲剧了嘛。看浪鱼它是吃浮游生物，然后呢那个银鱼会吃这个看浪鱼的鱼卵。然后呢，就越来越少，然后就濒临灭绝了。叫抗浪鱼，它是迎浪而上，就是水流湍急的地方穿过去。所以在澄江，为什么有那么多出名的鱼洞？就是由于我们以前是在鱼洞那里去捕鱼的，或者说澄江的铜锅鱼之所以出名，就是由于车水捕鱼，就是我们搞一个小水车，看浪鱼迎水而上的时候就穿过来，渔民就守在那。但是我们的这个鱼什么时候来涨潮，他是不知道的。我就提起小铜锅去，把米饭弄到里边，就演变成为了我们的铜锅洋芋饭。就在湖边我就生火，然后鱼来了我就赶紧车水，然后呢鱼上来的话我就在铜锅里边，因为铜的导热性比较好。以前煮鱼就是往抚仙湖里边舀点水，然后把鱼给丢进去煮，因为鱼也比较鲜甜，所以这个才演变成了我们的为什么澄江铜锅鱼还有铜锅饭出名，是有那么一个历史缘由。这个大洋芋，大洋芋它的奇妙之处，有些人会问说是为什么是那么大？我问过我们厨师长，我们厨师长说马帮其实它就是那种马队嘛，就是走丝绸之路的时候，他们去吃饭没有什么东西，然后就背着大洋芋去，背着大洋芋去就随便砍。然后随便砍呢，就你看嘛，就奇形怪状，就很随意，一定要讲求一个随意的刀法啊，所以就那么大。然后这个蘸汁也比较有意思，就是它不是普通的蘸料，他们花了3年的时间才研发出了这个蘸料。有一部分朋友来了说，他可能从这份蘸料里边吃到小时候的味道。一进蒸蛋，这个鸡蛋把它再蒸了，然后再加这个鱼子酱，这个荷花的感觉有点贴切。鸭的那个鸭皮把它切下来。然后呢，中间放鸭肉，加那个猕猴桃，也就是奇异果嘛，然后再加吐司，都是我们自己烤的。澄江的藕为什么出名？它是9孔藕。这一碗藕粉也有说法，就是咱们澄江的澄是现在是澄澈的澄啊，以前它是一个3点水，有山一个山人，对，一个主人，然后一个反文化，就是有山有水有人文。以藕粉为水，以糕为山。坚果呢，它就代表澄江人民一种丰富多彩的一种生活方式。玫瑰糖和红糖水，澄江人民一种幸福甜蜜的生活状态。所以就是这一碗调糕藕粉的由来。抚仙湖底它是由水下古城的嘛，就是在这种说法之下，就是又有了第2个，就叫水下古城。这一碗的话，我之前最开始叫调糕藕粉嘛，字面意思，后来植入了文化，就是叫山水澄江。
环湖之旅结束了，回到酒店，从阳台上看到这番美景，月光下的美景。好了，谢谢收看，下次再见。